在这个美丽的星球上，生物的种类多不胜数，并且几乎每天都会有新的物种出现。仅在2018年，我们就发现了270种新的生物。尽管有些动物数量庞大，但它们几乎不会出现在人类的视线中。它们有的居住在深不见底的海渊，有的生活在人迹罕至的森林。今天请跟随我一起看看世界上最罕见的10种动物。第10位，塞内卡白鹭。塞内卡白鹭是一种美丽又神奇的存在，没有人知道它们来自哪里，各种猜测众说纷纭。有人说它们是基因突变的产物，也有人说它们是军方的实验产物。塞内卡白鹭是在1941年被发现在一个陆军基地之中，而这个基地也刚好是在1941年建成的。这也难怪会有人猜测它们是来自军方的实验物。不过这个物种的数量极为稀少，人类发现的白鹭仅有200只。后来这座军事基地被废弃，而这片地区便成为了野生动物保护区。如果想要保护这群白色精灵，那么政府还需要制定更完备的政策法规，民众也需要共同努力来维护他们的家园。第9位，象渠。象渠是一种非常小的哺乳动物，它们的体长通常在10到30厘米之间。不过尽管身体很小，但它们却是大象的远房亲戚。象渠在各种类型的栖息地都能生存下来，包括丛林、森林、平原、山区等等。此外，它们的奔跑速度极快，最多可以达到差不多29公里的时速。毫无疑问，象渠是地球上最奇特的物种之一。它们娇小却令人难忘，是我们人类需要好好保护的对象。第8位，长江江豚。长江江豚已经成为最罕见的动物之一，江边的民众通常喜欢把它们叫做江猪。在白鳍豚灭绝后，江豚成为长江中最后的鲸豚类动物。它们的样子非常可爱，当它露出迷人甜美的微笑时，总能令人爱不释手。但由于气候变化、栖息地被侵占、食物减少等原因，江豚正面临着巨大的危险。好在政府已经采取措施来挽救这种濒危动物，如今有超过1000只江豚分布在各处的动物园和水族馆中，而野生的江豚数量也在逐步增加，这也是长江近于10年的伟大成果。大家已经开始真正意识到金山银山不如绿水青山，相信在未来会有更多濒危物种能得到人类的拯救。第7位，婆罗洲侏儒象。婆罗洲侏儒象是亚洲大陆上最小的大象，尽管这种描述听起来有些奇怪，但事实就是如此。这种大象体型小巧，成年雄性身高也不会超过2.5米，它们的脸庞像婴儿一般，肚子圆滚滚的，非常可爱。据说婆罗洲象种群起源于非洲苏丹，在1750年左右由东印度公司献给当时婆罗洲岛的统治者，而婆罗洲矮象就是这些大象的后代。由于进化和遗传因子的改变，婆罗洲矮象变得越来越小，耳朵便显得越来越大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一群土豪饲养大象作为宠物，最后造就了如今的婆罗洲侏儒象。如今婆罗洲矮象已经被列为濒危物种，它们的命运依赖于人类创造的环境，这就意味着我们需要竭尽全力来保护这群温和的动物。第6位，黑斑带雕。黑斑带雕是一种鲜为人知的哺乳类动物，是一种有袋类动物。它们有着不寻常的眼睛，瞳孔呈垂直分裂状，它的前爪为弧形，看上去很锋利。最特别的是它的尾巴，这条尾巴强劲有力，甚至能够用尾巴把自己吊在树上。不过很少有人亲眼见过黑斑带雕，这个物种仅存在于新几内亚的一座岛上，而黑斑带雕还常常被猎人当作捕猎目标。加上气候变化和栖息地改变等原因，黑斑带雕已经处于快要团灭的境地了。专家们提议尽快人工繁殖，并将它们引入自然栖息地，否则用不了多久，这块区域的黑斑带雕就会消失。第5位，紫色青蛙。青蛙是一种非常常见的动物，但是紫色的青蛙想必就没几个人见过。紫蛙又名西高纸山鼻蛙，它已经存在了1亿多年，简直可以称为活化石了。但这种古老的动物直到2003年才被发现，它主要分布在西印度地区。紫色青蛙是一种穴居动物，它们一般只会在雨季的时候现身2周，其他时间几乎不会出现在地面。
这也难怪人们一直没有发现它。不过，它与生活在塞舌尔群岛的另一种青蛙拥有很亲的关系，这也让人感到不可思议。当初属于同一种群的物种，如今却离得如此遥远，只能感叹大自然真的太神奇了。第4位，涡丛猴。涡丛猴是一种非常可爱的猴类，它是人类已知的最小灵长类动物之一，它们的身高只有15厘米左右。这个猴类主要分布在坦桑尼亚，它们喜欢在亚热带森林中安家，但它们的栖息地很小，面积已经不足100平方公里。随着森林不断被砍伐，它们的家园还在逐渐变小，种群数量日益减少，并且由于它们实在太小，人类很难追踪和保护它们。如果你有幸看见它们大大的耳朵和圆圆的眼睛，一定让你爱不释手。希望当地政府能采取措施，尽可能保护它们。毕竟大自然是人类与动物共同的家园。第3位，巨型乌贼。巨型乌贼又名大王乌贼，它们喜欢生活在海洋最深处的黑暗深渊。几千年来，人类多次报告称见到过这种深海水怪，但直到1857年，动物学家才正式揭晓怪物的身份，巨型乌贼至此才被人类真正认识。以前我们只能在影视剧中才能看到它们的身影。2012年，巨型乌贼的视频第一次被拍摄下来。这只巨型乌贼也是我们在野外见到的唯一一只。尽管巨型乌贼在100多年前已经正式被科学家们确认，但人们对它的了解依然少得可怜，因此很难判定它们的种群数量和生活习性。或许这也是它们能生存至今的重要原因。第2位，中南大羚。中南大羚又被称为亚洲独角兽，它们于1992年在越南、老挝和缅甸一带被发现。这是一种罕见的牛科动物，之所以能被学界承认，是因为猎人收集到了它的头骨和牛角。经过化验之后，专家们还发现，它们跟牛和山羊属于近亲关系。不过，中南大羚稀有而神秘，它们生活在偏远的茂密森林之中，加上非法偷猎和栖息地不断丧失，在野外几乎没人再见过它们的身影。这也提醒我们，保护这些稀有的濒危物种已经是刻不容缓的事情了。第1位，白鹇。近日有网友发布了一段视频，视频里一只貌似白凤凰的鸟在云雾间飞翔，这一画面让很多人误以为传说中的凤凰降临人间了。其实它叫白鹇，一种大型鸡类，主要栖息于海拔2000米以下的亚热带常绿阔叶林中。尽管它并不罕见，但见过它甚至认识它的人并不多。不过它形似凤凰的外貌却非常招人喜欢，是很多文人墨客笔下的明星。传说中红狐就是白色的凤凰，而白鹇绝对是最符合这一形象的动物了。好了，以上这10种动物，哪个令你印象更深刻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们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点赞和订阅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